大理蔚山特产。蔚山县境内有蔚宝山道教宫观古建筑群等风景名胜，那么蔚山特产都有哪些呢？一、红雪梨。红雪梨在当地的栽培历史非常之久，结出的果实大，色泽艳丽，脆甜且水分多，曾以鲜美香甜等特点获云南晚熟梨第一名。二、米糕。米糕在很多地方都有，而这里的小米糕独特的地方是用盒为单位的米糕，其口感甜而不腻，美容养颜，很适合解馋抗饿。三、蔚山咸菜。蔚山咸菜它以香甜脆嫩色泽光鲜而驰名，其口味酸中带甜，脆嫩润口，香味扑鼻。四、青豆小糕。青豆小糕的做法简单，成品颜色碧绿，口感松软，香气扑鼻，是一款名副其实的绿色食品。另外蔚山还有蔚山兰花、蔚山蜜饯、一根面、蔚山火巴肉饵丝、巴肉饵丝、南诏扎然等，深受人们欢迎的特色产品。